很想知道那是谁，为何总沉默寡言，人群中也算抢眼，抢眼的孤独难免，快乐当然有一点，不过寂寞更强烈，难过时候不流泪，流泪也不算伤悲，天真以为是他的独特品味，殊不知是他难以言喻的对决，字幕画面分割上演叠对叠，而谁是谁，对于第三人称的角度而言，也明白其实每个人都有缺陷，不自觉遮掩，多少也算自然的行为。神坛之上是什么鬼？不要神话主播，我觉得我还是很亲民的，好不好？快乐当然有一点，不过寂寞更强烈，难过时候不流泪，流泪也不算伤悲，天真以为是他的独特品味，殊不知是他难以言喻的对决，字幕画面分割上演叠对叠，而谁是谁，对于第三人生的角度而言，也明白其实每个人都有缺陷，在不断的追寻更好的自己，直到青春一定程度的浪费，才觉得可贵。他想知道那是谁。